老年是人生必经历程，高龄化更是社会重要课题。除了医疗福利、长照服务，高龄医学权威陈亮公院长有着不同见解。他透过阅读历史，重新理解高龄。与其想说写作或是文青，个人认为啦，我觉得我比较像是在做研究。当我们在看老这件议题，或者我在照顾老人家的时候，我们发现有太多的情况是医学解决不了。阅读高龄不再只是冷冰冰的医学问题，而是更深层的哲学探讨。陈亮公院长引经据典，了解历史智者如何看待老后，以古观今，以今正古，从中寻找写作灵感。一来一往，从这个诗大概1500年前的诗，开启了我从古人的历史，从文字当中去找寻的这个想法，因为我们自己都没老过。台湾未来将走向超高龄社会，陈亮公院长透过书写融合医学以及文学，跨界思考。你要用无龄的眼光去思考自己的人生，不要用年龄去定义自己该扮演什么社会角色。那这样子老的议题就不存在了，是，否则你永远解决不完。高龄不应该只是负担。陈亮公体认到国家老得太快，创新步伐不能停歇，如何重新看待老，或许从前人智慧中能找到答案。环宇新闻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